对吧？对。第几个？第6句是了 ，Q。对。Q。来。model 就是窗户啦。model 是模特儿嘛？哦，你看我不到。模特儿 model 是模特儿，对呀。人家是台湾国语，是台湾英语。好。model 啊，安尼就记个，毋知记会起来，不你记会起来。然后。记起来你讲。窗户哦。啊，这边有个，你看到一个什么？什么对？这个你们要先学，它有一个动词就是洗妈鲁啦。洗妈这个动词要记啦。这个动词是那个基本动词有没有？那个表在不在？那个基本表里面，我那时候是举例说门嘛，对不对？你看它用窗户也可以，哦都可以，就是哦洗妈鲁。哦，它就是有个闭嘛，关闭的闭嘛，对不对？好啊，注意它是自动词哦，我那时候讲过嘛，哈，它是自动词，所以它是动词是用が，好，不是用哦。洗马路变成洗马。好啊，到这边懂不懂？你先不要管这个啊。哦。为什么用が？因为它是自动词，哦，就是说门是关着的，哦，所以它是自动词。那就来了，问题就来了，为什么这边他用推一路，对不对？他为什么要推一路？你看你们就可以去猜嘛。你先不要管，他用推一路有什么意思？我不是讲说有那个指他现在的状态是什么状态，对不对？所以这句如果他用推一路，就是变成我们中文的窗户关着，关着嘛，有没有？一路就是着嘛。好。那如果你不用推一路嘞，好，因为它是洗马路嘛。如果你直接变成那个嘞，洗马里马斯嘞，你们大概就可以猜得出这个语感啦。你觉得这两句有什么不一样？一个用原形，一个用那个好了，好，一个用推一路，对不对？啊，一个直接洗马路。你们能不能分出这个差别？这个语义，我猜看。这两个是不一样。表示这窗户是关着嘛，一样嘛。这个呢？如果你用这个呢？一样啊，也是 must 啊，关着。你如果用这个，对不对？推一路就是窗户关着。你如果你没有用推一路，你用洗马路，你用原形，对不对？这个感觉就好像窗户要关了。好，所以说就是为什么会有为什么日本要这么麻烦？那为什么要分这两个？有没有？因为他们就是靠这个句型来分别这个意思。好，懂意思吧？同样这个动词哦。好，如果你用原形的话，它其实是要关的意思哦。啊，你用你的。哦，就是有那种未来式的感觉，有没有？你要现在是你一定要洗马对路才有那个现在已经关着的感觉。啊，就用洗马里马斯嘞，洗马里马斯。洗马里马斯跟洗马鲁一样啊，它只是差在洗马里马斯是。有敬语而已啊。带敬语。哎呀。啊，我现在都把它还原到只有好，所以就是这个语感啦。好，为什么日语要这么麻烦做这个推一路？好，其实它不是麻烦，它就是要准确这个语义。我们中文也有啊。我中文你看，中文是不是差很多？这个是中文就是关着，就是已经，它不是正要关，它是已经关起来了。而且它现在就是关的。啊，如果你用洗马鲁的话，就这个给他感觉就是说他现在他还没关着，他要关了。这是现位式嘛？就是我讲的现位式。可是你看，所以你要看动词嘛。这变成说这个未来式的意思就很强，有没有？好，因为它当日本要代表现在式的时候，它一定会这个句型。好，所以这句主要是介绍这个句型的。好，然后再来，恐龙什么意思？这个嘛，对不对？好，自动就是自动，贩卖机，販売機，你看自动贩卖机应该跟我们中文一模一样，有没有？
你只是学怎么发音而已啊。哦，几多含拜起，哇。哦，为什么要哇？我们去看后面哈。こわれています。又来了有没有？嗯。又来了。こわれている。哦，它又是用ている这个句型啊。嗯。好啊，这个て前面是で嘛，对不对？它的原型是こわれる啦。可爱的。哦，啊，こわれる什么意思？こわれる就是有个坏嘛。哦，就是坏。好啊，它的哇，这个如果你其实本来用嘎也可以的。好，可是他故意不用嘎，他用哇。好，这我讲过嘛。哦，就是他要强调，好，就是他这句话没有别的句子嘛，哦，但是强调这个。好啊，当你用哇代表嘎的时候，这个嘎就要去掉了。那你要去掉。就是哇跟嘎不能一起存在的。我知道。没有哇嘎，哦，也没有嘎哇。这样呀。读书啊，没读书啊。行书都行得来呢。好，就是哇跟嘎，你只能选一个啦。啊，可以互用啦，没关系啦，特别是那种单纯的句子啊。哦啊，意思会有点不一样啦。好，哇就是代表主题嘛，好啊，嘎是强调那个动作嘛。所以你看好这有什么差别？你看，如果是我来讲哈，像这句的主词哈，窓が閉まってます，对不对？这句的感觉就好像，你觉得呢？重点是在前面，是在后面？主题是窗户啊。关着。其实你们可以去思考嘛，对不对？助词都有前后嘛，对不对？啊，当你用嘎的时候，它是强调前面，是强调后面。前面呢？啊，当你强调哇的时候，它是强调前面，强调后面。强调后面呢？哦，好像阿妈会这样觉得嘛，对不对？哦，你会觉得嘎是强调前面，对呀。表示什么关着是窗户关着。好啊，哇的话是强调后面。表示说，好，这个自动关系怎么了？它坏掉了。你会这样觉得啊？好，啊没关系，反正就先这样哈。就是你们可以去思考啊，为什么可以互带？好，班长再交给你哦。交给我干嘛？交给我去找谁？刚才找谁？俺爸爸强调是关着啊。强调是关着。哎呀，我们两个不一样啊。阿爸就相反了。哎呀。窓が閉まっています。哇。爸爸是强调是关着啊，我是强调是那个窗户啊。嘿。这个我的感觉也比较偏近妈妈，就是就是这个的话是比较强调这个主词啦。主题。哎，这个的话就比较强调后面。我的感觉会这样子的。反正可是你们不需要学这么深啊，反正你要讲你听得懂就好。好啊，你实际用的时候都可以，不会差太多啦，语义不会差太多啦。只是那个很细微的就是提醒你前后会有差别啦。然后第3句。等一下你。等一下这句先回来那这句也是跟这个一模一样啊。对呀，等一个是啊。如果你用こわれる嘞，那个语感就好像是它快要坏掉了。好，你こわれる才有那个很强的感觉，它现在坏掉了。不然你就是用こわれた也可以，只是过去式。坏了。好，跟こわれる，这对我来讲都很像啦。你们初学都不用分那么细的。只是跟你说提醒为什么要ている。然后来。等一下你。先看为什么你先看后面嘛，对不对？ガサオ有个お嘛，对不对？忘れて有个て嘛。しまいました。这个不懂的先不要管它嘛先看你懂的嘛忘れて它的原型是忘れる吧？忘れる什么意思？忘记了。这个也要记啊忘れる它前面有个闪，那什么意思？忘记闪，有没有？忘记闪。为什么电车要有个你？就是在哪里忘记闪？在电车上。你在哪里？在哪里的地点就用你嘛，对不对然后重点来所以这个你们要学一个新的字的，以前可能没有，这些我有讲过，可是在这个教材是第一次它有个动词，它有个鱼尾啦，叫做しまう。这个是我们讲那个接在て形的后面啦。它有点类似结尾词的。这句话有2个意思啦。
其实两个意思有点接近哈，两个都有完成的意思啊，某个动作哈，完成的意思，好。可是日本人比较常用第二个哈，就是除了完成之外哦，还有另外一个很遗憾的语气在啦。好，就是通常很不好的结果啦。比如像这个，你把伞忘了，是不是很糟糕？好，有时会觉得，哎呀，不应该这样做，是不是有遗憾的感觉？好，我为什么要强调？因为你看，如果你只有完成的意思之后，你可不可以直接用瓦斯雷达，不加任何东西？瓦斯雷达把伞忘记了。好，其实也有完成的意思在啊。过去式本来就有完成的意思在啊。过去式已经忘记掉了。好，所以这句为什么要特别还多一个喜马五？好，我自己的感觉啦，我自己都这样用而已的哈。我就用在这种，好，不但是完成，而且是很糟糕，好，可能要花钱的。好，这时候日本人就会特别再加上一个 K， 然后接这个喜马五，好。然后你看，这边是不是喜马伊瓦西达？好，因为他又把这个喜马五有没有？改成动二。改成动二，然后加上马西达过去式。过去式。就是说因为你这边没有交代过去式嘛，对不对？好，所以你这边要交代过去式。好啊，你们等一下，我跟你讲，为什么我说特别是这个第二个意思，你常常在那个日语哈连续剧对不对？你稍微可以听到一句话，西马达。这句从怎么来的？喜马塔就是喜马五对不对？的第一个变化啊，加上塔。好，你常常看到日语就常常简单到说，像比如说，如果你真的忘记伞对不对？日本人你看连续剧他自己自言自语，他第一句冒出来就是喜马达。啊，这句话你怎么翻译？就是糟糕了。光是这个喜马塔就可以翻译成糟糕了哦，就有那个语感哦。啊，是什么事情糟糕了？我把伞给忘了。好，所以你要注意听那个常常，如果有人做什么蠢事啊哈，还是觉得很遗憾的事情，对不对？他会在那边自言自语，西马达。为什么冒出这句话？因为就是有这个鱼尾在。好，有没有问题？OK。你要搁念过一遍，你好听。你爱念一遍，我听者。窓が。閉まっています。就是窗户关着嘛啊。この自動販売機は壊れています。電車に傘を忘れてしまいました。